一个50几岁的男生哦，他从20岁就开始抽烟，然后所以他越抽，他大概超过50岁之后，他就开始觉得比较容易咳嗽，然后只要一个小感冒就可以咳得比较久。就那天他终于来，而且直接来到急诊室，不是从肚子里面吐血哦，他现在是你现在呼吸道的地方一直喷血，那你还可以呼吸吗？不行，所以他就越来越黑。那个时候我们就赶快直接把他丢到床上，然后就推出去急救。那我们因为他那个是我们是在血泊中急救，所以我们穿那个防护衣、面罩什么的，就在血泊中插管插进去他的肺里面，我先抓住他的呼吸嘛，可是血就一直喷出来，所以一直抽，一直喷。对，然后那个时候他们有人帮我看他的 X 光，就是哇，肺部两边都有肿瘤，而且都长在靠在中间的地方。就可是他这样子评估下来，后来住院稳定了，评估下来他已经是肺癌的末期了。哎呦，对，所以这肺癌真的是很难诊。但我常常在急诊都是意外发现。那我有时候我有些病人，我看他的病历，都没有照过 X 光，又超过40岁以上的病人啊，如果他有一点点相关，我还是会让他照一张 X 光，至少我看一下这样子。好，就是如果呢你有肺癌家族史，你就可以加购低剂量电脑断层。这个后来我去照过2次。哦。他发现有一点东西，后来就追踪就没有了。那你是因为有家族？不是，因为他就做例行检查，因为例行检查很快，躺下去这样10分钟就好了。哦。然后就出来看，每个人肺多多少少都会有一些毛玻璃啊这些。哦。然后就追踪，现在大家因为空污的问题，对，大家很关心，因为肺癌有往上提高的趋势。对。那个肺癌当然就找我们胸腔科了哦。那之前有研究看起来，如果家族里面有一个是肺癌，我们指的是3等亲之内，就到叔叔阿姨那辈之内哦。如果一个的话，那你增加肺癌的机会大概会是一般人的1.5到2倍。可是如果有2个的话，就会到5倍。哎呦，越多可能就会越高。那所谓的低剂量电脑断层，其实就是大概是10到20张的 X 光片。10到20张，那我们一般电脑断层大概会是80张以上，所以大概就是1/5的剂量。这个又不用什么不能喝水，又不能说多不饮食，这跟那无关了。对，你就躺在那边5到10分钟，只要有任何的风吹草动，基本上我们都可以看得到。很快，这个很快。这我有做过。这蛮快的。这个很快啊，这非常快，就是不是躺在深的那个滚筒的什么幽闭恐惧不会，这个不会。这好像那个洗车场一样啊。对。加油站洗车都这样的嘛，就推进去啊。进去出来。对，很快。OK 了。这是低剂量的嘛。刚刚有说到，我们低剂量电脑断层常常会发现一些很少人做是完全正常的，所以我们其实有固定追踪的那个 protocol， 就是看到怎么样子，我们大概要怎么追踪。那如果追踪第一次还 OK， 我们就会慢慢把时间拉长。那可能如果一般的话，大概追踪到2到3次了之后，基本上我们就会跟病人说，没关系，你之后就先照 X 光片，之后3、4年之后再来照一次就好了。所以其实你不要太担心说有太高的一直辐射剂量的暴露这样子。对。现在我大概有1年多会去追踪一次。对。当然看是没有的，但是可能就是以前的伤口吧。基本上我们只要有病人得到肺癌，我们一定会建议他的亲戚最好是都可以做一下那个至少照一张 X 光片。X 光片如果是有异常，那当我们就继续检查了。那如果是正常的话，这时候就会强烈建议做低剂量电脑断层。那像我有一个，就是她是病人的女儿，她大概40几岁而已。她第一次的低剂量电脑断层看起来是一个0.5公分的那种毛玻璃，所谓雾的。6个月之后再追踪，没有变化，还是雾的。那都没有变化。可是，在追踪到第3次，又在半年之后，看起来开始变实了。这时候我们就强烈建议她说，你不要再等，你直接去开刀，因为它有变化了。对，开始有变化了，而且那非常细微的变化，其实我们都看得出来。开完刀之后，的确就是第1期的肺癌，那基本上把它干掉之后就没事了。所以拍这种东西，10个人、7个人回来都会忧心忡忡啊，因为医生都跟他讲要追踪嘛。还有，他就心情开始心情哪能好起来？其实不用怕了，其实这个几率很低了，很低，其实真的很低。基本上肺部只要你有时候。我们可能只是以为自己是感冒，其实他肺部已经有些发炎了，发炎就会留下疤痕，所以我们从小到大这么久了，难免会留下一些疤痕。可其实医生看得出来那个是疤痕，那是疤痕还是说？可是我们当然不会就是跟你说那一定没问题，就是先在追踪吧。我觉得大家可以去做这个，既简单又经济又快。对，又不用咳，他怎么去发病？对我就是有一个病人，这是一个蛮惨痛的经验，就是他来找我说他咳嗽，而且还带点血丝。我说你咳多久了？他说咳的最近1个月哦。都在咳，我说那我看我就听听他这个肺音啊，看看他喉咙，发现也没怎么样，我就说先吃点化痰药，也许是你的黏膜被你咳得太用力咳破了。2个礼拜以后回来，他说
他带着他的卫生纸来，你看还是血丝哦。哎呦，他说可不可以照张 X 光？我说其实 X 光的诊断力不好，我说要照可能还是照电脑断层，不过我们这边没有电脑断层。他说那你可不可以先照张 X 光看看？我说好吧，我们就照张 X 光看看啊，因为实在是咳得蛮久的。结果我一看，本来还想说没事，本来正想跟他说没事，片子一打开来看，我立刻先跟我们的 X 光科的医师再确认一下，我说是不是？他说对，去切 CT， 意思就是说是肿瘤，那果然就长在肺门，那也就是说长在肺门的肺癌比较容易发生咳血的状态。所以应该要找个时间1-2年去拍。对啊，去看一下，检查一下。我们到了这个年纪哈，涛哥我们差不多了，我们都还很年轻，对，我们壮年了。对壮年这个，在壮年这个阶段，其实有3件事情最需要注意的，就刚刚讲的血脂肪的问题，比如说脑的问题，所以脑、心、癌这3件事情。真的要好好的去追踪，所以我们这个年纪的筛检大概要以这3个方向为主。那打肺炎疫苗会不会降低感染肺癌的？肺炎疫苗跟肺癌没有关系，对。可是大家要搞不清楚，肺炎的在老人家的死亡率跟肺癌是差不多的，很高哦。对你如果让老人家得到肺炎的话，100个里面就是死26个。对啊，所以他们很危险，所以我们现在才会那个政府已经有开始在公费去打，年轻人打，就像他得过这种应该要去打嘛。理论上哈，你肺部曾经感染过的人，你之后再得到肺炎的几率就是增加，所以你也应该要打。应该要打，对，真的啊，你打1针可以抵5年呢。啊，没有那个，包括那个打1针抵5年的，那个是多糖体疫苗。现在我们打的是打1针是抵1辈子，13价结合疫苗。是哦，1针就1辈子。1针1辈子蛮划算的。对啊，还可以啊。我跟你讲，没有，政府不是小朋友。哦。现在小朋友一出生就打3剂那个结合剂，所以他们这辈子得到肺炎的那几率就不高了。是啊。是像我们这一辈的人哦，就是不够年轻又不够老的，有没有？那你就要自己去打。建议又在骂人。我跟你说，坐对面的不要这样子说话。那我分享另外一个案例，有一个50几岁的男生哦，他从20岁就开始抽烟，然后所以他越抽，他大概超过50岁之后，他就开始觉得比较容易咳嗽，然后只要一个小感冒就可以咳得比较久。那家人都会叫他说你要去大医院检查，你又抽烟，他说我不喜欢去大医院，只有某一个诊所的医生他才不会叫我要戒烟，大医院的医生都叫我要戒烟，我戒不了啊，没办法。就有一次呢，他那一次咳了2-3个月，就他那2-3个月还是一样，就是他就是到小诊所，那小诊所医生就给他开一些止咳化痰药，也是劝他说你还是到大医院检查吧，因为你咳2-3个月太久了。就那天他终于来，而且直接来到急诊室，因为他咳到胸痛，而且他在咳出血丝来了。对，所以那时候我就看到哦，他给我看卫生纸上面有一些血是真的是鲜红色的。那这时候就是考虑2个嘛，肺结核或是肺癌，这2个就是 X 光可以看得出来的。那他可以走路，也没有什么其他不舒服，也没发烧，所以我就跟他说，那你拿这个单子去照 X 光。就他照完 X 光之后，他就在等抽血检查的时候，我那时候就看到他就直接说，我好像又想咳了，就他又咳又一坨这样子，对，就又一坨，就他就开始鲜红色的一直出来，然后他人变得越来越黑。这个剧情怎么那么这个剧情怎么那么像梁山伯祝英台？对，然后对他不是从肚子里面吐血哦，他现在是你现在呼吸道的地方一直喷血，那你还可以呼吸吗？不行，所以他就越来越黑。那个时候我们就赶快直接把他丢到床上，然后就推出去急救。那我们因为他那个我们是在血泊中急救，所以我们穿那个防护衣、面罩什么的，就在血泊中插管插进去他的肺里面，我先抓住他的呼吸嘛，可是血就一直喷出来，所以一直抽，一直喷。对，然后那个时候他们有人帮我看他的 X 光，就是哇，肺部两边都有肿瘤，而且都长在靠在中间的地方。然后那时候我就赶快请那个胸腔科医生带内视镜下来，所以那时候就发现出血。知不知道他自己有肿瘤？他不知道，所以你这个时候发现了。这个时候才发现，而且是这样一个状况，对。所以那个时候胸腔科就进来，就直接把止血，然后就发现是在右边的肺出来的。我干脆先把右边肺堵掉，我只要有一边肺可以呼吸就好了，先这样。对，就先把它堵住这样子。如果两边堵掉会窒息吗？他就死了，他没有办法空气交换，他就是怕一边的血淹到另外一边去，干脆把一边先干脆先放弃一边嘛，先塞那边，对，然后就让左边呼吸就好了。那这个病人就止住了，那呼吸器接着那个气管那个接着呼吸器，他就可以呼吸这样子。就可是他这样子评估下来，后来住院稳定了，评估下来他已经是肺癌的末期了。哎呦，对，所以这肺癌真的是很难诊。但我常常在急诊都是意外发现。
现。那我有时候，所以有时候我有些病人，我看他的病历，都没有照过 X 光，又超过40岁以上的病人啊，如果他有一点点相关，我还是会让他照一张 X 光，至少我看一下这样子。因为速度很快嘛，去照一张就可以回来给医生。这个就是为什么肺癌的发生率不是癌症的第1名，但是它的死亡率，男生女生它都是第1名，就是因为它发现的太晚期，大部分发现肺癌都已经不能开刀了。像我自己本身之前是当医药记者，然后我也主持健康节目，主持蛮一阵子时间，但是我还是会被那个长期咳嗽的问题给误导。我婆婆她咳嗽已经咳5年了，就从我老大刚出生之前就已经咳，然后刚开始的时候真的以为就是感冒啊，因为咳嗽就是一直不好，然后可是咳到后来会喘。因为他就是一直咳，然后就会喘，结果去胸腔科看，就是确定他已经是诱发成气喘，其实也是有那个体质啦，我们家还是都有过敏气喘的体质，然后也有做像医生讲的低剂量断层扫描，没有自费做，什么 X 光什么都有定期追踪，但是就找不到原因，胸腔科就说啊你这个没有问题啦，那你要去找耳鼻喉科医师，耳鼻喉科医师检查之后呢就说这也没问题啊，你应该去找胸腔科医师，所以我们就这样子来回就是找了好多医生，中间耳鼻喉科医师有发现说这个鼻窦炎有一点状况，我们就是做鼻窦炎的手术，看能不能做改善。那刚做完鼻窦炎手术的时候，那时候的确就是有一阵子都没有在咳嗽。但是后来还是又来了，还是持续咳，而且那个状况也是越来越严重，就是分泌物很多。那就我们一直中医啊、西医啊，就是都找过，咳到后来他有点声带受损，现在讲话都有点烧瞎。然后我们到现在呢，我们是找到一个医学中心的一个医生，那他就发现说，就是耳鼻喉科医师，那他就发现说他鼻子里面有洞。鼻中隔破洞，而且呢，已经就这么长期，已经鼻黏膜萎缩了，然后做一个重建手术，就是一个很难的，然后也是一个很罕见的一个疾病。那我们已经在去年的时候动过手术，但是最近医生说可能还要再做一次，就是真的很难搞这个咳嗽的问题。现在好一点吗？现在就是因为还要再进行下一次的手术，因为就是说本来是在鼻腔但是有点是往上面去了。就是真的蛮严重的。一般来说，正常人是大概不会鼻中隔穿孔。一部电影在演上，一般是什么吸海洛因吸毒？对，因为它吸毒就是你会吸进去然后把黏膜给溃烂，会溃烂破皮，然后那个软骨就会露出来。它没有血液供应的时候，软骨就会烂掉。对啊，那电影中他喝水还会这样流出来，就是，然后最后鼻子会整个塌下去。对，然后可是一般因为在台湾因为鼻病的人太多，有的时候是开完鼻中隔，有时候是软骨支撑比较不够力。然后讲到那个咳嗽的问题啊，干咳还有什么原因？除了像一般感冒之外，有些可能是那个胃食道逆流，你晚上的时候比较容易。然后像豆豆妈的妈妈可能就是一开始可能就有一点气喘，然后没有控制好的话就越来越严重，甚至以后呼吸会咻咻叫。这个就才会被诊断出来，然后甚至就是像肺高压、心脏衰竭都有可能，因为我们呼吸那个咳嗽的受气在耳朵、喉咙、气管，甚至我们横膈膜都有，所以你讲胃跟肝有长东西，刺激横膈膜也会让你咳嗽。对，这个比较少见，不过还是要去考虑一下。还有另外一种咳嗽原因，各位可能就比较不会注意，是药物惹的祸啦。因为咳嗽原因真的太多了。其实有时候我们在门诊遇到病人说我咳嗽，其实我们有时候也会根本就找不到病因啊，病因大部分都是让他自己好嘛。你咳得很厉害，顶多就给你点药水而已。但是有的时候你吃的药你真的要仔细的过滤，药物本身就会引起咳嗽。之前在那个香港有个阿嬷她60几岁她本来一直都到我们门诊去拿高血压的药，可是因为后来因为她住在北部嘛，后来因为她儿子到南部去工作，没人方便载她来那个看病，她就觉得麻烦，就在那个隔壁的那个药房有没有？因为认识很久了嘛。就说不然你帮我配高血压药好了，因为他觉得他高血压也没有太严重，理论上是不能这样随便开的啦。那老邻居就还是给他了刚开始都还好可是后来阿妈就开始咳嗽，可是因为他不是一吃就咳嗽，所以他也没有想到跟那个药物有没有，他不知道，他就觉得说他怎么就最近会咳嗽，他咳嗽第一个人家就说耳鼻喉科医师去看一看，看有没有气喘还是什么鼻涕倒流有没有？去都没事，耳鼻喉科医师说没跟他们科没有关系他又在问他的那个媳妇就上网查一查说，听说人家说胃食道逆流也会一直干咳，就问他妈有没有什么胸闷什么一大堆，老人家嘛对不对？你问他也问了半天，你讲一个症状讲了没？刚开始我没有，你问我不会讲，可是我说你有没有感觉什么？刚刚越问越像，你知道吗？
好像有，你们两个刚开始觉得好像没有，被你问一问，觉得好像有，你讲的我好像有啊。他喜不喜欢他猜对了，他带去那个大医院做胃镜好了，哇，就带去大医院做胃镜，就做下去也都没事啊，就觉得也没有胃食道逆流啊。可是那时候那个胃肠科医师就说。那个有的时候很奇怪哦，就是我们做胃镜，虽然跟你说没有严重胃食道逆流，但是可能你有一点哦，所以这咳嗽还是有可能是胃食道逆流引起的。如果你真的有一点这样怪怪的感觉、胸闷的感觉，那我们试试看好不好？我们用药物试着治疗看看，我就给你吃药看看。如果我给你吃了胃药之后，你这咳嗽就好了，那就没问题嘛，就代表就没有关系啊。还有我们说，医生这个可以跟那个。我妈妈现在在吃的血压药一起吃吗？因为人家会问说这个药要不要隔开嘛，就从口袋里拿出来，她妈妈吃的那个降高血压的药，药名一看就说，一看就抓到有没有那个药就是它的一个副作用就是会引起干咳啦。对啊，所以后来那个医生一看说，那就是应该就是这个药，因为我们都查过都没事啊，你把这个药停掉就好了。换了那种血压药给他，才2个礼拜，阿妈的困扰他好几个月的咳嗽就消失了。今年去多伦多开世界肺癌大会的时候，其实在这个荷兰。比利时他们有做过一个全国性的研究，那他发现说，对于高危险群，所谓高危险群，譬如说有抽烟的病人，或者是说你家族史，譬如说是2等亲到3等亲之间有肺癌的病史，尤其是兄弟姐妹，譬如说你的兄弟姐妹有肺癌病史的病人，这群病人拿去做筛选，其实可以降低把这个第4期，就是你一开始发现第4期的几率降低26%。低剂量的电脑断层针对那些高危险族群，你真的可以去做一下。是，像我阿嬷就是那种农村妇女，就住在那种田中央那种很偏远的地方，然后她以前就是生活都很简单，然后不烟不酒，就是那种你们可以想象，她5点多就起床，然后一整天就是做田什么的，唯一可以接触到的致癌物就只有做菜。可是重点是他做菜，他也不是说整天在做菜，因为有其他的一些我阿静妈什么都会帮忙。那我阿公也没有抽烟，什么都没有。因为乡下地方他们不会像我们的观念会觉得说，要去做健检。对，那以前的老人家都觉得说他身体真的有状况，他们才会想要去看医生。然后是到有一次年纪很大，他有一天就一直咳。然后咳就想说，怎么咳嗽拉肚子？所以他就去附近的比较市区一点的那种小诊所去检查。就检查之后发现，就小感冒，没有什么特别。他想说，那就吃药就好。吃，回家之后又一直咳到都咳出血。那这时候妈妈想说不行，因为那个乡下的医疗可能没有那么就是发达，就说不行，把他带到市区做大医院的那个检查，然后就做了一个全身的健检，发现他竟然是肺癌末期。可是他这是在前面，他完全没有任何一点的征兆都没有。他年纪已经70几岁，那时候就在考虑说要做化疗的问题。那你说年纪那么大在做化疗，其实他受不了的。对他，而且他其实也不想做，那真的太痛苦了。然后最后我们有问他，他前后就有稍微做了几次，他真的就是很不舒服，所以最后就是家人就买一些比较高级的食材让他补，可是那个拖，因为已经末期了，所以其实能拖的时间也没有很久，然后后来就过世。听这个故事比较像基因的上的问题，对不对？不是环境造成。比较少。对于癌症的这个方面哈，家里如果全部的家族只有1个得，先不要太紧张，因为所有的癌症发作，目前统计最多的还是叫偶发性的，有时也就是你家族只有这个，不是真的什么家族有问题。一般家族真的有问题，需要做到基因筛检，一般都是要3个。如果你家人什么表亲什么加一加3个肺癌，那你就要去做基因筛检跟肺癌有关。可是他如果不是有其他的亲戚，但不是肺癌，就是可能是。每种癌症的诱发的基因不一定一样。对。医师，可是我最近就是去做那个健康检查的了解，我还没去做，他就跟我讲说一定要照刚刚那叫什么 CT low， 就是他说因为爸爸有这个疾病过世，他就说我们家的小孩都应该要去照。这其实就像家族树一样哈。如果是你的兄弟姐妹，因为你的基因都是从爸爸妈妈一起过来的，对，这个几率比较高。如果说是你的上一代，比如说是爸爸有，但是你还有妈妈的基因到你这边，其实你的几率，所以兄弟姐妹比较重要。兄弟姐妹如果有，因为你的基因相似度在兄弟姐妹之间是最高的。跟爸爸妈妈，因为你只有拿爸爸的一半，妈妈的一半。对，这个也有新上了一课了。像我们诊啊，我自己就有一个门诊的护理师啊，他40几岁。那他也没有抽烟，也没有喝酒，但他想说新闻一直在报啊，说肺癌是10大癌症死因之首啊。他本身空污啊又那么严重，他本身是家庭主妇，他每天都煮菜，
他想说，那我自费来做一下那个低剂量的肺部电脑断层的筛检，然后员工有特价，他一做就发现右上肺部有一个大概1点多公分的结节啊。那时候去找胸腔外科也没办法确定它到底是良性还是恶性的，后来胸腔镜把它开下来是第1期的肺癌。后来他的同事全部吓到了，他20几个同事全部都去做低剂量肺部电脑断层检查，又找到另外2个都是第1期的肺癌，所以是一样开刀开掉，这样还算是功德一件。对，所以其实基本上现在除了空污的议题之外，另外就是除了香烟，然后油烟、二手烟，这些其实都是高危险因子。像这些护士，他本身他们都没抽烟，但他们的另外一半，很多他们自己另外一半都有抽烟的习惯，所以他这些本身就是高危险群，对，所以就应该要去做这样低剂量肺部电脑断层的筛检。现在空污那么严重，跑马拉松不会影响吗？短时间如果你跑1次而已，其实1、2次不太会。影响很大。今天介绍肺部的检查那肺部检查主要是2个部分，一个部分是影像学，第二个就是功能的检查。那这其实是一个日本教授发明的那它可以让我们在家里可以就是设计一个小游戏，可以看我们那个肺部的那个功能有什么问题那不是塞棉花，是塞那个保鲜膜，塞成的球，就是先大力的吸气，吸到没有，就是吸到饱的时候，然后就用力的吹气。然后要吹的又稳又长，然后我们看可以吹多远这样子。那我也是第一次试啊，我先试试看好了。哇，已经对，那我想这个检查是非常的好的，对。感觉了呢花哥加油！这一次万一吹到你脸，你就经典画面。你的侠客。准备好久，哇，蛮远的，300公分啊，快要血脂了，他真的要去呢，那你先看，女生因为没有弱的不知道强啊，从这边滚到这里啊，你被砸毁啊你这没气耶。对啊，这好像真的没气，你有气喘？我有气喘，那有可能，那你有在治疗吗？现在最近没有。来一次，来就好好吹一下，来吹看嘛。天啊，这有什么小技巧吗？没有，就吸气，然后对，然后用力，没有气，用力吐，用力吹，又长又深。我还看呢，女生都没有这样吗？没有哎，那我现在应该都是练习不够的关系。东亚病夫。对，看什么女生都有音乐。哎呀，还有一根新的呢。哎呦，但是老师没有给我音乐的关系，没有。你刚刚没准备。哎呀，靠你了，没关系，来，我是不是应该要这样子？不用啊，没有啊，不用。哎呦，OK 啊，完全符合你年纪。对，不错，对啊，我也有一点气喘的，还 OK。这是有根据的测试，不是我们做综艺节目的测试哦。它就是真的就是模仿我们的肺功能，所以其实它还是有一定的准确度啦。女性其实最常见的癌症是乳癌嘛，可是死亡率最高其实是肺癌，而且这件事情其实20年来都没有变过，全世界都是一样那为什么肺癌死亡率这么高？原因是因为其实它很难早期被诊断。那这跟2个有关系，一个是 X 光片，其实在很小的肿瘤或者在死角，其实我们是看不出来的。那第2个是，其实肺癌早期是没有症状的，我们以为的咳嗽啊、胸闷、胸痛啊、咳血啊，其实那都是比较晚期才会发生的那我们就想说，那可不可以跟其他癌症一样，我们针对高危险群来筛检？那肺癌的高危险群大概是指几个？第1个是抽烟，第2个是有家族史，那第3个是有那个慢性的肺病，第4个是有职业暴露史。那后面3个其实都没有那么常见。那抽烟这件事情，其实在台湾的统计，有肺癌的病人，其实有1半以上都是没有抽烟的。对，而且现在大概有52%，女生的肺癌其实有90%都是没有抽烟的。那最近的研究看起来可能是跟亚洲女性的基因有关系。那有些特别的突变，其实可能会引发肺腺癌这件事情。而且女生的基因其实对于环境的致癌物质，其实保护力是比较弱的。所以其实这几年那个空气污染越来越严重嘛，对，那肺癌的那个发生率也越来越高，也许是跟这件事情有关系其实我们这几年早期肺癌被发现其实越来越多，那其实这是原因是因为其实低剂量电脑断层一直被推广，那很方便啊。对，而且我本节目其实也是功臣之一嘛，因为我们一直在推广这件事情。对，那低剂量电脑断层是什么？它其实就是透过10到15张 X 光片的辐射剂量来全部放在我们的肺部。然后我们可以看到任何肺部的风吹草动，
做一次3到5分钟，费用的话大概就4000到6000块钱，各个医院不一样。那像我的一个病人啊，他在去年的时候来，他其实是感冒来的，因为咳嗽2个礼拜，我们会照张 X 光片。那 X 光看起来是完全正常，那我们就会跟他解释说，X 光片其实我们1公分以下看不到啦，死角看不到等等的。他表示了解这样。2个礼拜他又来挂号，他说，医生，那你这样讲，我们可能肺癌。那我就把刚刚上述讲的浓缩在1分钟，再跟他解释一次，建议他说，那你要不要做低剂量电脑断层？那他问一下费用之后说，好，那我知道了，我们再看看。在2个礼拜之后，他又跑来，他跟我说。先生，医生，先生，医生，我家隔壁那个医师都怪怪的。我家隔壁那个邻居莫名其妙怎么被诊断是肺癌第4期，肺腺癌第4期，而且之前都完全没有症状，他吓到了，他就在问我说，那我到底有没有可能肺癌？我说那你就做低剂量电脑断层嘛，而且现在有8折。那我就做了，做了之后的确在他右边的锁骨的后面就有一颗0.8公分的。结就躲在那边，然后我们就这种就大于这种，我们就直接转给外科了，就外科看着觉得很像，就直接开刀就是第1期的肺癌，肺腺癌，而且后续是不需要做化疗或者是电疗，其实都不需要。医生说他如果其实再等个半年1年，那其实就可能就到后期了，那时候就要化疗啊、电疗什么都来了。其实刚刚说到那基因的问题，所以其实每个女性这样子严格讲起来，其实都是高危险群啊。对，其实如果你对自己的健康是有高度的期待，而且这4000到6000块其实还是可以接受的花费的话，还是建议各位35岁到40岁以上，可以的话2、3年其实可以做一下低剂量电脑断层啊。如果真的有问题，医生是可以用健保帮你追踪的，对，就是可以追踪。很多观众看到这边的话，可能现在应该血压很高，因为这一集真的头晕啊。所以还是要先跟大家讲一下，其实7成到8成的咳嗽或刚讲的上背痛，大部分都还是肌肉酸痛或者是单纯感冒啦。那回到心脏科，心脏科咳嗽的话，跟心脏科比较相关的就是一种叫做躺平的咳嗽。这种咳嗽跟一般咳嗽比较不一样，就是他人站着的时候其实还好，症状正常，但他特别是躺下来睡觉的时候很容易咳，一直咳到要爬起来才比较舒服。这个叫端坐呼吸啊，这个就是典型的心脏衰竭。那我分享一个案例，一个是50几岁的女性，那她也是稍微比较肥胖一点点啦。那她是说她最近这一段时间常常觉得胸口很闷，然后重点是会咳嗽。那咳嗽特别都是在晚上的时候咳，躺下来就很咳，但坐起来就不会咳。那其实他第一个一般咳嗽尤其一直都没有好，其实大家第一个还是会怕肺部的问题，会不会长什么肿瘤啊这些，所以他是先挂胸腔科。胸腔科医师看他的症状，第一个躺平咳嗽，第二个脚很肿，所以他就觉得这个很怪，这个不太像胸腔的问题，所以帮他照了一个 X 光。那他的心脏的大小比正常的心脏大了快2倍，心脏非常的大，非常大。心脏这个器官越大越不好，跟一般人想象是相反的，越大是越不好。越大代表心脏功能在退化，可能里面积了很多水分，或者是积了很多这个心脏被撑大了。所以后来胸腔科就赶快请他转心脏科。那我们后来帮他做一个叫做心脏超音波，发现他的心脏功能真的是退化。心脏超音波有个指数啦，就是心脏的收缩力，一般人要50以上才代表心脏是够力的。那他做起来大概只有20分，也就是他心脏的收缩力只有一般人的可能1/3，1/3到1/4，心脏几乎没什么在动了。收入院之后才帮他抽血，发现他什么指数几乎都异常，红字比较多，少数几个正常这样。然后我们就去问他，他其实4、5年前就知道他其实有3高，但他没有特别去控制。那医生有给他开药，他吃一吃之后就消失了，就不想再控制。然后这次回来的话，3高都很严重，然后也有心律不整了，心脏也开始弱化了。那心脏为什么会退化？其实就是因为3高没有控制好，所以这边还是强调心脏科重点还是3高控制，避免你将来心脏退化产生心脏衰竭。所以后来他这次的确痛定思痛了后来我们就帮他做一些处理，他人的喘跟那个咳嗽就改善了。那之后出院也乖乖的，这次就还蛮认真的固定回诊，所以后来。回诊之后，他其实任何指数都改善，他也不再会有那种躺下来会咳的情形。在肝胆肠胃科，俗话说得好，医生见量少。对，我们医生最怕治咳嗽，因为很难医好啦。大部分最常见的3大就是胃食道逆流，刚刚讲的鼻涕倒流，或有的是小儿气喘，它是慢性咳。当然，所以我们有经验肠胃科就会先朝这3个查，但是有时候会踢到铁板。比如说简单分享一个案例，我有一个病人，他是一个58岁男性，他本身就是抽烟嘛，那他就是常常干咳，所以就去看就是胸腔科，胸腔科医生就说这是慢性阻塞肺病，就开药吃，没效。
然后后来他要上网查一查，说，哎，不对啊，假如是抽烟咳嗽会有痰啊，我都是干咳，然后我常常胃食道逆流，胸口不舒服，他就找了一个肠胃科看了3、4个月，也吃药没好，就有一次他就无缘无故就突然得了肺炎，然后他就是住院，可是那个时候医师也不知道说他为什么肺炎这样子，但结果出院以后呢，他就又开始感觉说这个肺部的咳嗽越来越厉害，而且他开始觉得吞东西吞不下去，可以喝水，但是没办法吃东西，而且后来回想起来，大概在这1、2个月、2、3个月生病的过程，他就瘦了大概8公斤。哇，好多！对，他后来就觉得这还是很奇怪，然后后来就来找我们。那因为我是最后一个医生嘛，所以我通常是运气比较好的，就是因为综合了以上的判断，就你怎么知道你是最后一个医生？我就失言了。对，反正就是我听了以后，前面已经排除肺部，然后胃食道逆流大概也不是，然后他说又变瘦吞不下东西，一定就是食道大概有怎么样了，所以我们就问他，那你为什么前面肠胃科医生你怎么不照胃镜？他就是说有啊，人家有叫我照，我就是不想照，我会怕啊。然后我就说啊，那你不用怕，我们这边有无痛的嘛，好吧，要不然我就照一下。那结果一照就是发现他是什么？他是食道癌。而且是很后期的食道癌。食道癌的话，它的食道已经有阻塞，所以东西吞不下去。那我们检查的时候，它食道因为食道癌往外扩散，刚刚前面的那个中医师有说，食道跟气管其实靠在一起，一前一后，那个食道癌的肿瘤就吃穿了食道，然后又把气管吃穿了。所以它变成食道跟这个它的气管中间有一个通道，我们叫做瘘管，它吃东西就食物就从食道直接跑到肺，所以它就类似得到一个类似叫吸入型肺炎，可是它其实不是呛到的，他自己也不知道它是怎么回事就肺炎了，所以就是蛮后期的癌症，所以后来就转到医学中心，就要做后续的治疗，就必须要做电疗、化疗，然后它的食道得要放支架去把那个破洞把它挡住，不要让东西一直这样跑到气管这样子，所以他的咳嗽是干咳没有痰的，所以跟抽烟那些其实没有关系。对，所以吃东西要专心吃啊，你不能一边吃东西一边讲话，很容易跑到你的肺部去。癌症之首，肺癌连续10年的死亡率是第1名。这个不用我讲，跟抽烟一定有关啊。对，但现在还有空污的问题啊，对不对？如果说胰脏癌是癌中之王啊，那肺癌大概就是癌中之后，或者癌中的大魔王。你现在只叫山竹榴莲。就我们把它拿来当那个武侠小说来讲，如果胰脏癌是武当派的话，那这个肺癌的话就是少林派。少林武功盖天哈，所以肺癌的死亡率是最高的。它1年大概在台湾这样排名第1吗？对，是9000多人，1年9000多人，这是死亡的人哦，不是代表诊断的人，所以他每天诊断的病人绝对超过5.5个病人。那为什么肺癌会这么难治呢？因为它既然是武侠派里面的大魔王，基本上它就有一个绝门的武功，叫伤人于无形之中。为什么伤人于无形之中？因为你根本就不会有感觉，这个是跟我们身体的构造有关系。当你的肺部有感觉，会觉得胸痛的时候，基本上它都已经牵扯到你的肋膜的神经。那它在内脏里面，它不会有痛觉的神经，所以你一点感觉都不会觉得痛。它为什么伤人于无形？因为你24小时都在呼吸，少一口气都不行，因为人活着就赖着一口气。我们来看一下，它上面有叫大细胞肺癌、小细胞肺癌、鳞状细胞癌跟腺癌。通常在门诊的时候跟大家讲这个，大家一定都是觉得听不懂，但是这其实是这些癌症的一个形态的区分。我们听比较多是肺腺癌，对，肺腺癌其实是这些肺癌里面占最多的就是刚入门的弟子，武功还没有学到底最厉害的就是小细胞肺癌。为什么小细胞肺癌？小细胞肺癌它的形状就像大家早上在吃的燕麦片一样。我们在看这个病理切片的时候，就一小点一小点一小点。为什么它厉害？因为它的位置很中间，而且它一开始就会从淋巴结就散出去了。所以通常发现这种癌症的时候，它已经到最后一期了。那另外一个相对小细胞肺癌来讲，它有小就会有大，有大这个2丝地大细胞肺癌，它其实是从神经细胞里面分化出来的。
那它其实比较旁边，但是它长得没那么快，所以相对来讲，它的存活率比小细胞肺癌要来得好。就是癌症学里面会把小细胞跟其他通通都分开，因为小细胞实在太烂了，它真的是一个大魔王中的大魔王，大概是东方不败的地位。再来的话，我们比较常见叫鳞状细胞，大家有杀过鱼吗？鱼会有鱼鳞嘛？那它其实就像我们上皮一样，我们表皮会有一层一层一层，所以它叫鳞状细胞癌。这类的癌症哦，它其实也长得比较中间，但是它位置通常都不太好，不是要长到你的这个靠近的这个臂神经丛的地方，所以一开始来就是手没力哦，或者说你讲话越来越沙哑。医生，我还没安装。就是这种都影响到你的神经之后，它对化学跟放射线治疗的效果也都不好。那大家比较常知道叫肺腺癌，肺腺癌为什么大家比较常知道？因为名人很多都得到肺腺癌。对，这里面最轻应该是肺腺癌了。肺腺癌其实是比例最大，所以对药商来讲，它是最有市场的、最有研发的空间的一种癌症。所以就肺腺癌来讲的话，它后面它就会有分基因的疗法啦、免疫的疗法啦、标靶的疗法。所以肺腺癌相对这些来讲的话，虽然说它是占的比例最大，但是它相对来讲没有像小细胞肺癌它的存活率那么低。所以肺癌的药哦，其实因为现在你知道空气污染嘛，然后抽烟嘛，其实抽烟真的是很不好的东西。基本上只要一个人戒烟，20分钟之后，其实你的心血管的心跳的速率就会开始慢慢减缓。有抽烟的时候会比较兴奋，但是呢，他要把这个癌症，譬如说抽烟相关的，像我们科的就还会有食道癌，那像其他科还会有胰脏癌。他要到7到11年之后，才慢慢跟一般人差不多。所以你看，这些治疗都只是枝微末节，最重要的就是不要抽烟，对，不要抽烟。有抽的给他戒烟了，真的。至于有抽烟的病人的话，有抽烟的我们亲爱的同胞的话，我们鼓励他去做这个，我们叫高危险群的病人，我们鼓励他去做低剂量的电脑断层。为什么？因为这些低剂量的电脑断层其实就是辐射剂量没那么高，但是可以把我们肺里面看得很清楚，可以早期发现、早期治疗。是，我有一个病人，他其实46岁，直接中破塞了，他就觉得说他感冒啊没怎样，然后后来就越来越喘，越来越喘之后就跑到一般的诊所去，这个诊所医生说不行哦，你这喘得太厉害了，那叫端坐呼吸。所以端坐呼吸说他躺不下去，他只能坐着，然后一直喘。所以他就把他转到医学中心的急诊来。那医学中心的急诊呢，照了 X 光，发现说，他心脏好大，比3个拳头还大。为什么？因为他感觉好像有积水的样子。后来就照了超音波真的觉得他有积水，就叫我们帮心脏的外面那层膜开个洞，我们叫心包膜开窗手术。就是打开了这扇窗，它这个水就可以流出来，它就不会那么喘。为什么不会那么喘？是因为心脏都在这个水里面一直做工，它根本做不出去，血打不出去，然后血也进不来。但是最可怕的是，我们在帮他做这个手术的时候，发现他的心包膜上面，大家应该有去公园走过那个踏脚石，那种健康步道，就像那个样子，一颗的，哇，通通都是肿瘤。都是肿瘤，所以我们把它切下一部分拿去做化验，发现它是肺腺癌。转移了，因为像我的爸爸，他也是肺癌过世的，可是他不是一直喘，他就是一直咳嗽。那因为咳嗽，我们大部分就会觉得可能是感冒前。那因为爸爸老人家，他就觉得感冒了，他不到发烧，他不会去看医生，所以那时候就每天在家里咳，然后想说，好吧，他如果想要买成药什么止咳，就让他去买。结果后来有一天，我在他房间才翻到说，他是吃那种电台卖药的治咳嗽的药，对，然后我就觉得你怎么会去吃这个东西呢？然后到有一天他在家里看电视，因为我那时候跟妈妈出去拍戏，然后哥哥就说，爸爸突然间从沙发上看电视就掉下来，就摔下来，然后一摔下来之后呢，也是中风，他就左半边都不能动，然后因为中风了去医院检查。才知道是肺癌，然后是末期这样子，所以他那些咳嗽的症状都是因为癌症就是引起的。然后后来知道的时候都已经是晚期了，然后他要治疗啊，他要做化疗，他就是属于那种很不乖的病人，他就都不愿意做，反正他觉得会痛。虽然他中风半边，可是他可以用右半边写字，就是他这半边不能表达，可他都我就说。
对，因为我跟我爸很好，就会问他，我就说，可是你要又做化疗，看可不可以就是医治他，然后他就会用那个笔就给我写的不要这样，然后我就也觉得很为难，因为妈妈也是希望他做化疗啊，开刀治疗，然后爸爸本身又不要，后来呢就没有做这些其他的治疗，可是他其实到我们把他转到安宁病房之后，他大概有7、8个月都是就是中风的状态。可是他还是可以跟我互动什么的，就是他没有在很快速的恶化，至少我觉得啦。然后我就觉得说，发现肺癌好像不是像胰脏癌那种这么快速就会结束一个人生的癌症，是吧？其实也是几率问题，对我们来讲都是几率问题。心情很重要，你看到的只是你看到了一部分，但是你旁边还有很多人都对，因为我奶奶也是这个肺癌过世，但很奇怪是我奶奶从不抽烟。但是我爷爷是老烟枪，从10几岁就开始抽烟斗、抽雪茄，每天抽10几支。奶奶还要下厨房啊？对啊，奶奶还要下厨房，还有那个油烟，所以最后这个阿公反而跟肺的关系一点都没有，反而是奶奶是因为听说油烟是最致命的，所以是二手烟。对，那其实啊，这些胰脏癌、肺癌最讨厌都是他们症状实在太不特异啊，就是说。一般人你也不会说我咳嗽、拉肚子啊，我来怀疑胰脏癌、怀疑肺癌。那像我自己的经验就是有那种我有40岁的女孩子乳癌已经开完，那一般我们追踪所有的癌症，大部分都是5年满就算毕业嘛，就觉得后面就好了。结果她开了4年多之后，我们这样追踪，奇怪怎么你肺部有一个怪怪的名字？那我们第一个就会想到说是不是乳癌肺部转移嘛？然后就做进一步检查，就感觉那个样子又不像。因为自己的老病人也培养4年多的感情了，跟他说，你那一颗1点多公分你真的还是把它，现在时代很进步，你用胸腔镜去把它拿掉啊，就一拿下来那个就发现是一个第1期的肺癌，所以有时候有些癌症它是跟你基因缺陷有关，尤其基因有特别缺陷的人，他可能同时我也有遇过同时有大肠癌跟胃癌的病人，那另外一个是60几岁的阿公，他是有肺结核，然后又有糖尿病。那因为一般有肺结核的病人，其实你每次照 X 光，以前得过，他就是这样坑坑巴巴的嘛。然后所以他每次常常从年轻咳到现在，他也不会觉得怎么样。就是后来咳到已经开始在咳血，然后开始又体重在减轻，就带来我这边看。然后后来帮他做一个那个胸腔的电脑断层，就发现说他有一个3公分的一个瘤在那边。所以他的症状因为实在太不特异性了，所以有时候会让你很容易就去忽略掉它，加上它很容易跟其他的器官叠来叠去，或跟你以前的病有时候你看到这边花花的，搞不好只是感冒而已啊。所以你就不会动不动就去做低剂量电脑断层。所以像我一直讲的，就是其实如果真的经济上，或者是你也愿意每2年做一次低剂量胸腔电脑断层，其实是一个还不错的选择。像我妈妈，她应该10几岁就开始抽烟，然后我16岁就是终于说服她不要再抽烟，然后她都 OK 没事，一直到她差不多40几岁，她40几岁就来台湾找我，差不多半年，然后肯定因为是天气还没有适应，加上空气，她就是突然一个台湾的冬天气喘发作，她生命中第1次。所以我们2个都吓到，因为我也看不懂气喘，我从来没有看过，然后他也不知道他在发生什么事情，我就把他送去台湾的急诊，台湾急诊很厉害，非常感谢，4000块就跑掉了。在美国可能就4000美金都不够。可能还在交那个，然后但是他就给他那个叫什么器官扩张，对，气管扩张剂，对这个东西，然后他就是用这个一段时间，然后一直到他回去美国的时候，然后他就是那时候在用运动来改善这个肺部的气喘的肺部的问题，但是他有一次在美国冬天美国冬天更冷，然后他在外面运动跑步。突然就是因为一直吸收很冷的空气，然后他就是突然又发作，然后就是又幸好还有的那个从台湾带过来的那个东西，对，这样谢谢你们。做检查这件事情其实连医生都很难自己被说服尤其是如果你自己觉得你的生活还算健康的，根本不会想到这件事。那我的这个 case 其实是我们自己的同行，是我们的一个老师这样子那我们在医院里面一定会有一个很固定的健康检查，很基本，就是做胸部的 X 光，然后做抽血的
检查，每年都会给医生做这样。但有的时候我们忙嘛，就觉得说，大家身体都很好，然后习惯也很好，就不一定会去做。然后有的时候年轻的时候，甚至觉得说那个东西很浪费时间，我要去抽血，我还要把我的刀停了，门诊停了去做这件事情，所以大家都皮皮的都不做。那我有老师就是他65岁那一年之前有好几年他也都觉得自己身体很好，就都没有做。那天早上就有一个病人刚好 cancel 掉他的刀然后他就刚好有个空档，也不知道该去哪里。想一想就觉得说，我这个胸部 X 光很多年都没有做了，不然去做一做。就拍了以后发现真的就有一个阴影。他也不抽烟然后平常都有习惯，也会运动，又爬山，他就完全没有往那个肺癌的方向想这样子。就后来就安排了进一步的检查，做断层扫描，真的强烈怀疑是肺癌。然后后来胸腔科的同事跟胸腔外科的同事就一起劝他说，你这个真的很像是肺癌，所以你真的还是不能够逃避。然后就接受了手术这样子，就真的是然后也因为这个样子，就是损失了蛮大的肺容积。然后发现了以后，虽然说治疗了到现在的成果都很好，然后老师也都还活着，可是因为那个时候我都还活着，你看他那么皮，你知道吗？劝都劝不去，所以看老师现在也都好好的，可是因为他本来有爬山的习惯，那当时开刀之后损失了那个肺容积之后，也没有办法回到他以前的水平，所以他现在没办法做剧烈的运动，也没办法跟大家就是出去旅行的时候做这么远行的旅行那后来我们跟胸腔科的同事讨论了，他那个肺癌的那个状况，有可能是跟我们外科医生长期在手术室里面用那个电烧刀有关系。因为你用电烧刀在烧的时候，那个灼热那个起来的那个烟雾，其实会有点像炒菜的油烟。那长期做这样子的暴露，也是有可能会升高这个几率。不要把自己过去觉得很健康就不愿意去做检查。我们遇到就一个40多岁的一个女性，其实蛮年轻的，她来看诊的原因就是因为她觉得她最近一直喘。那其实她在喘的这件事情，她以前就很小就有气喘这件事，所以她常年就会去拿吸剂，反正喘的就吸，喘的就吸。可是她一直拿吸剂的时候，她觉得最近好像吸剂克服不了她喘的问题，她觉得一开始是抗药性，所以她就吸更多，就一直按，一直按，一直按。那事实上那种缓解一直按是不会比较有效的，一次吸很多也不会比较有效。所以它就是猛按，所以那种有时候那种短期缓解的药，它很快一支速效的那种吸剂，它可能不到1个月，可能1、2周就把它按完了，就很夸张，就一直按。那后来终于来看诊的时候，他就说不然他终于放弃，想要照个 X 光。就 X 光一照，在那个我们的肺的最下面是一个横膈膜的地方，有一个微微的阴影，不太清楚。就是刚好卡在横膈膜那边，遮在那边，看起来暗暗的。我们就跟他说，那不然这个应该再做一个电脑断层来确定，因为遮在那边不是很清楚。那结果他就说，好吧，妈，已经都喘这么久了，那一直当他气喘好像也不行，不然就终于勉强愿意做检查。这已经2年了结果他做完检查之后发现，那一颗真的怀疑像是肿瘤的一个部分卡在那，所以马上帮他安排了一个切片穿刺的一个部分，结果直接接下来的时候，他确实是癌症的部分，直接是肺腺癌了。那颗肺腺癌之后，他回头自己就很害怕，他就想一想说，那我要不要再多做一点检查？我好像四肢也很容易酸痛，四处酸痛呢，这个会不会有转移了？大家一开始只是觉得他很焦虑，结果他讲得非常明确，说这边背痛啦之类的，所以胸腔科医师还是帮他排了一个骨扫描，就扫描结果他真的骨转移了，他真的在脊椎跟骨盆部分上面都有发现一些阴影的部分，一些亮点。那这些东西就说最后确定他其实是肺腺癌，而且骨头已经转移。那可是他才40岁，他非常的难过，一直在大哭。其实，在病房的时候就一直在大哭。其实大家又包含我们平常在看其他医师或跟他接触过的医师，有些人就轮流去跟他聊聊天啊，跟他去做一些安慰。他其实超级难过，他觉得自己没有抽烟，而且又没有去炒菜，他从来不煮饭的啦。那又会扶老太太过马路，善事也有做了。为什么他会？他真的有强调扶老太太过马路这件事，经常很做公益。问完之后，他说每天他都很诚心的拜拜。我们就觉得，问题来了，他家里开神坛的，他家就直接开一个庙在旁边，每天都烧香，一直在拜，一直在拜。那香24小时无时无刻都在非常诚心的拜啊。这就是问题了，他没有其他坏习惯，可是香的部分会有非常多的空气中的悬浮微粒 PM2.5、PM10这些非常的多。其实这长期的烧香烧金纸也是一个致癌物质，所以他最后
听完之后，他们家最后把那个跟庙之间中间的那个通道直接全部都组合起来，全部都打墙，重新打起来了。所以其他家人后来也就做了这件事。刚刚其实我们大家都有提到说，吸烟所造成的一个伤害要靠运动来做处理。其实对于这些吸烟所造成，或者是刚刚讲的一些粉尘或者是一些烟雾所造成的这个粪功，但第一戒烟最重要然后避免这个刺激的因子但是其实我们可以靠一些运动的方式来把我们剩余的能力把它发挥出来。最好的运动其实现在欧美在推的就是我们说的这个叫做北欧式健走，因为这样的训练其实可以让我们全身的肌肉都一起来做活动，然后强化我们的剩余价值所以当然刚刚讲说，对，已经这个变差的回不来了但是我们要把剩余的把它练起来。对啊，因为我每次跟我妈说，妈你要运动，我妈就会说啊我年纪大了，什么不能动什么的。我就说你年纪跟瓜哥一样，瓜哥没运动了，就是差不多。我妈大概60左右，瓜哥几岁？50。差不多。我就说是你要不要动的问题，因为你现在这个年纪，你去找可能健身教练，他一定不会让你做多激烈的运动啊，他一定是配合你的年纪，只是他们不想动，就找这个借口说我不要动，然后我就会觉得哎。最近我跟教练讨论说，我们不要做那个重训，我们要做心肺跟伸展，拉筋，让身上杂质排掉是比较重要。其实他做这些都可以啊，慢走啊，走路伸展拉筋，就还是要动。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并按下小铃铛看我们最新的影片。如果想要收看更精彩的内容，记得选旁边的影片哦。